个 freezer， 它突然不工作了，它调到最大也不工作。我刚打开之后看一下，是不是那个启动那个压缩机的坏了？然后哇，你看这个，不会没有氟利昂了吧？我插上之后，我听一下什么症状，有没有咔嗒咔嗒的声音 ？OK， 它已经拔掉了，哇，给它插上，听一下。哇，插上了，好像没任何反应。因为那边那个抽真空的声音特别大。哦，好像有声音。有时候咔嚓咔嚓那个声音听不清楚，我摸一下这个氟利昂。哦，好像我听到有咔嚓咔嚓的声音。压缩机没有转，因为这个管子，这个 discharge line，然后你看，你没听到咔嚓咔嚓的声音 ？OK， 应该就是启动压缩机的那个relay坏了。OK， 我给它放个3合1的，给它拔掉，应该是这个坏了。然后我用手一摸这特别烫。然后呢，你听，看，听。等你听哗啦哗啦响的时候，这个东西100%坏了，100%坏了。OK， 就这个东西坏了。OK， 我得去拿一个3-in-1的那个，然后放上，然后就好了。你听，好了，我给它放了一个3-in-1。OK， 然后呢，我先放那，如果是可以的话，我就给它绑好，可以放好。现在我先暂时放那儿，因为它这个地方，看，我不知道它咋放进去的，可能是把这个推出来，然后把那个放进去。OK， 我试一下，应该就这个问题。压缩机开始转了，听压缩机的声音。OK， 这就没问题了，OK， 就是那个这个坏掉了。听，111的话，这是典型的，这个里面的那个 PTC relay坏了。OK， 3-in-1， 我前面都讲过这个怎么换，那个上面有个图，很简单，自己换一下就行了。OK， 我前面的视频都有讲这个是怎么连的。OK， 这个因为我明天还要回来，然后先这样给它放着 ，OK， 然后到时候我给它拔掉，然后把那个什么给它插一下，把那给它位置给它放好 ，OK。你看像这种的都没有风扇，它就是靠这个壁来散热 ，OK， 靠着这是 freezer， OK。你看这个-6华氏度，-6.7华氏度，负的，是很冷。OK， 我可以给它往回调一点，调到停了，现在停了，听到没？咔嚓一声，然后压缩机停了 ，OK， -6.7， 好了，这个这个东西坏掉了 ，OK， 3-in-1放一个就可以了。